台湾省政府书签台湾中部办公，于11月19日正式开始行动。省府大楼的公务人员乘汽车抵达台北车站，再搭乘火车转往台中。省政府主席严家淡于11月27日抵达台中，受到中部各界的热烈欢迎。这是在台中雾峰新建的省府办公大厦，房子里还堆积着不少的物品等待整理。省府秘书长谢东敏亲自把省政府的牌子挂在门口。严主席也在忙于处理公务。省府第480次会议首次在台中雾峰举行，省府委员全部出席。台中雾峰风景秀丽，环境美好，这次省府书签不仅是为了消极的防空，而且便于